节目，含有大量民俗文化和宗教色彩，不信者可以当作纪录片来观看啊。如果再不喜欢的，请你绕道，谢谢。撒刀六甲驱百里火炮，道盆内外明灯照，有乾坤尽在指心绕。几分在口渊无量比端道，无形无相一把分儿，随风道你看我道法高满绕。定太原分清六府，替笔下诸将洪福，会演变妖风道骨，收尔等一兵一卒。祭太行山脉之火，逢大恩或是浮屠，若尔等一生犯我，地仗你一命相搏。苦修行三十六法，日勤练七十二术，有阵中一兵一甲，再看我笔下符箓。十六一八卦乾坤，皆有若阴阳两界。人鬼难分，且看我眉间柳叶。半分半电母雷公，既显我道家玄通，是鬼魅鼠以随风，再将你收入坛中。石囊中三千道法，招十二六丁六甲，与四方五鬼戏耍。你阴者千刀万剐，其东西青龙白虎，下十殿阴曹地府，腰南北朱雀玄武，以上仙三千道祖。斩世间邪师歪道，其山灵豺狼虎豹，通以第三关九窍，以宗我道为荣耀。携七星道袍加身，集天地万气本根，召万物大地回春，再接我掌。中乾坤提天是七斗魁罡，礼数被顷刻毁罪，破汉时木器开工，即是我西夏鬼魅。点坛前三柱清香，即调令阴兵阴将，着阴气魂游四方，岂知我道高一丈。念护身八大神咒，驱百里寻师走肉，以四象二星八宿，再与我坛前一闹。一别乾坤八卦即是我道家玄通，长埋黄土是下在毁你百年神功。降走五路不通，回则去路难寻，这天罡不封，让尔等半身难赢。来麦上奔走虎豹差，看那五鬼都印在白鸟之西洗头海。木却开弓起法坛，扶持三张台，手人黄纸红笔，腰身还拜三拜土地朝南。乾天坤地离火寒水震雷巽风艮山对泽，乾天坤地离火寒水震雷巽风艮山对嘴。斗法招雨是洒透六甲，驱百里火爆，道棚内外明灯照，有乾坤尽在指尖绕。起翻在口诀无量笔端，道无形无相一把翻儿，随风荡你看我道高万丈。Yeah.
看淡人间烦恼事，只向心中觅清凉。勇敢，善恶判分明。
再见，因并未及不落零，善男信女三拜请，拜请因我再给你好飞飞哥，爷子，爸，学哥。多中人如中生命，
谢谢大家观赏，记得订阅、按赞此频道哟！祝各界顺风顺水，五谷丰收。